热吗？汗流浃背。那你为什么不脱掉你的貂绒大衣呢？夏天潮湿，我怕我的大衣长毛毛。那就让威武撇气的碧儿带你去蹭空调调吧。得不得？蛮得得的。请问两位还要喝点儿或者吃点儿，也许玩点什么呢？哦不，我们的咖啡还没有喝完呢。是的，满满的一大杯子呢。你们从早上点了1杯咖啡，喝到现在一整天了，怎么还是满的呀？得不得？我想，很得得。I'm a new soul, I came to this strange world hoping I could learn a bit about how to